一样会放在这边第八次上课。那回去的话，一样请各位就是自己再把它复习一下。每一次上课都会有一个完整的影片，那回去你就可以点击它，啊，这边你就可以按照你，基本上我是按照顺序的哈，你就可以按照顺序，看你要从头听，或者是说你可以跳着听都没关系。那尽量就把你最不熟的部分反复再听过了，我想应该这样的方法，至少对于学程式应该是一个相对的哈，比你只上一次，然后都完全没有影音辅助的情况下，我觉得应该会是学习成效应该会是相对的比较好的啦。OK，就是有一些可能你一下没办法跟上，没关系，回去再反复再听一下，把那些你比较不熟的部分再看过。哦，所以如果今天讲的你还是有点感觉有点难的话，表示你前面的东西都还没学熟啦。哦，那你一定那个什么 for i 啦，for i 哦，等于哪里？然后呢，if 逻辑怎么写？其实都要很熟练的，因为这真的没有很复杂。程式说真的写完不到十行，但是效果我觉得相对的还蛮有那种可以在工作上辅助还蛮多地方的哈。OK，那这个可能要跟各位讲一下啊。另外的话啊，其他也许你可以在影片下方也可以问问题，没有关系。哦，然后这是我的频道哈，如果你要看，你可以点这个了哈。不过这不是重点哈。目前我的订阅人数有27000多个，其实我看一下，因为我常常看别的 YouTuber 的影片，我发现哇，别的 YouTuber 拍得很棒啊，订阅人数还没我多。哦，啊，当然不一样的那种类型啊，因为我这个是属于那种上课录影，只是单单上课录影的部分。如果有这么多订阅人数，我是觉得已经算是还不错的哈。那当然，我还有其他的东西。如果你想要看的话，其实我有一段某一段时间或许都会放，像最近上的课比较多的哈，大部分还是在跟 Python 有关的，比如说像跟 Python 的证照，像最近蛮夯 Python，好像到处都会有这种需求哦。比如说考一个 Python 的证照，或者什么 VBA 到 Python 延伸到 Python，比如说你想要解决问题，那可能 VBA 也许没有 Python 来的强大的话，是不是能够截长补短，或者是 VBA 跟 Python 的协合应，就是互相搭配，不是互相取代哦，是互相搭配。就是有些我比较专长，那我用我这个功能，那如果你那边比较，那我们就互相呢截长补短，做出来效果可能主要还是怎么样提高效率。OK 哈，所以如果你们有兴趣的话，这边或许哈自己可以稍微看一下，我这边还有蛮多的影片哦，应该看。如果你想在这方面继续学习的话，应该蛮多可以得到参考的哈。那其他的话呢，还有我的部落格啦，当然之前也会写一些东西哈。啊，另外的话，这一班后面还有一个进阶班啊，进阶班已经很久没开了，啊，从101年，不，101期，现在106期哈，中间其实有一段时间没开了。那因为主要是因为我只有一个晚上可以在推广部这边开课，啊，所以下一期就没有开入门班，只有开进阶班。OK，那再来后面会不会再开进阶班，我也不知道。所以如果你们自己学的有点心得之后啊，其实不妨哦，可以想想看是不是需要。那当然也是把入门班的这个课程做一个延伸，里面的话啊，也许就是像表单部分的那个再进阶，像刚刚讲的那个下拉清单部分，里面也会提到，还有怎么跟资料库做结合，好，那还有就是工作表的合并分割。哦，还有就是把那个资料表拿来做查询，或者是说下载网络资料，或者是说呢，把工作簿快速合并，或者是做视觉化报表等等的，哦，那就是下一单元要讲的了。如果你们有兴趣的话，可以参考。但我还是建议，如果你还就是自己的程度还没到那里，还是建议你先把那个入门班的部分先复习完毕，再来。OK。那我们每一次上课都有影片的，我就建议哈，这些影片不会永久存在于 YouTube 哦，但也不会马上消失，哦，OK。但如果你会担心说以后会看不到的话，那也许你可以自行备份也无妨了啊。网络上其实还蛮多那种下载 YouTube 影片的方法，哦，或者你也可以把它下载下来，哦，甚至把它放在手机上面、平板上面，随时可以做复习，或者放在电脑里面，我觉得这也是还蛮好参考的东西。
那还有就是说呢，我们云端上面的这些资料啊，如果你要备份哈，其实还蛮简单的，这边也可以下载。有没有？你就直接怎么样，可以把它整个下载，也许你可以丢到你的云端上面去吧。如果你担心这资料一样哈，当然也不会马上消失，不过什么时候会消失，什么时候会不见，我不知道。OK 哈，但是如果你担心会有将来找不到的问题，也许你可以把它备份起来。 OK， 大家先跟各位说明一下，因为今天是最后一次上课啊。那接下来的话呢，我们就继续再来看刚刚的这个325这一题。哎，那方法当然很多了哈。那我们先讲什么？先讲，也许先讲函数。其实我甚至哦，都很想要直接干脆跳 VBA 算了。OK， 直接用 VBA 来写，可不可以？这也可以了哈。只是说我们还是慢慢先讲一些哈，我觉得还蛮重要的几个函数，像 index。 啊，比如说这一题的话，你用 V 的函数应该就做不出来了，因为它没有一个可以查询的依据，查什么？因为它查入的时间也不行啊，这一部分哈、啊。所以第一个你可以怎么插入什么？插入这边有一个检视与参照，两个函数应该可以办到 ，index 跟 integer， 这两个应该 OK。 那 index 哈、啊，有点像是那个 for， 就是在 VBA 里面那个 sales 物件。 sales 物件里面呢，比如说刮胡第一个哪一列，逗点哪一栏，有没有 ？OK 啊，其实这个 index 有点类似哦，就按确定之后的话哈，它会问你直接按确定好了，我们用预设的，问你三个问题，第一个问题 array 就范围，范围指的就是说，因为你的这个 index 是要查询啊，帮你带哪一个范围的哪一列哪一栏资料过来，所以第一个 array 指的就是 B 2 一直向下抓，抓到最后一个，就这个范围 ，B 2到 B 33的这个范围的哪一列？哎，比如说你要把哪一列资料放过来，哎，那就第一列嘛，哪一栏？只有一栏，所以 column 这个是指的是哪一栏哦？指的是这个范围的哪一栏？这个范围的哪一列 ？OK， 好、哦，所以理论上哈、哦，这一个 array。 跟这个 column 这个两个不会变，会变的是这个，有没有？因为你应该说这个是抓第一，这个是抓它的第一列，跟这个前面这个没关系哦，你不要看这个哦，这个是抓它的这个范围里面的第一列，那这个抓它的这个范围里面的第二列，有没有？这个一嘛，这个是二，啊这是三，有没有三？这个是四，就是一个萝卜一个坑嘛，帮我抓过来，然后下一个五六七八，有没有？ 90、11、12，哎，所以理论上哈、哦，我们就大概知道一个规则，什么规则呢？哎，我只要怎么样，把这个里面的数字可以把它变出来，然后呢，它可以是1、2、3、4、5、6、7、8，我把这个数字产生的结果放到这边来，那我就可以查出我要的。OK， 大概概念是这样的哈、哦。那怎么做呢？首先我先取消一下，这边是1嘛。 哎，那你可以怎么插入函数？这边可以用 column， 先用 column 这个函数做什么呢？取得目前所在的栏，它目前是4、5、6，可是我要什么？1、2、3、4，那我可以怎么做呢？把 column， column 减什么？减3比较好了，那么减掉3，它本来是4指的是第四栏呐 ，OK， 打勾。 向下拉，向右拉，1、2、3、4，有没有？向下拉，还是1、2、3、4？为什么？因为这个 column 哈，这个函数呢，它只会抓到它哪一栏，它不会管你哪一列。OK， 所以你一直往下，反正都是一样，1、2、3、4。那怎么办呢？我们需要什么？我们应该是需要这边是1、2、3、4，下一个就是什么？5、6、7、8。 哎，刚好跟上面相差多少？相差4嘛，4的1倍，这个应该是4的2倍，4的3倍，有没有？两一倍的话就是加4，5嘛，再加2倍就加8，就是9嘛，对哈、哦、，OK， 然后加3倍就再加12，哎，以此类推。所以我们的规则是什么？当它往下一列，这一列本身不用加4的倍数，这一列是加4的1倍。 4的2倍，哎，有没有？所以有1、2、3、4，哎，所以刚刚有提过哦，1、2、3、4这个概念，我们加上
可以用什么呢？可以用row这个来获得。row有没有一样嘛？列嘛，列的话目前在第几列呢？目前在第二列。所以第二列的话呢，那我这一列我不要乘上，就是不要加上4的几倍啊，所以先减掉，减掉2，然后把它刮弧起来。意思就是说我先把现在的取得的列。 本来是 2，然后把它刮弧起来，意思就是说我先把现在的取得的列本来是2，2减2，就0嘛，后面乘上多少？乘上4。那为什么乘上4呢？因为现在是2嘛，那下一个是3嘛，那3如果减掉2，不就是什么？3就1嘛，1乘上4就1，4的1倍，下一个4的2倍，4的3倍，这样应该可以懂我的意思吧？你这一招你其实你可以把它当一个公式来记下，因为其实还蛮好用的，以后如果你要做个表格，就这一招就可以了。 它只是后面几栏你就乘上几就好了，OK，好，所以打个勾啊，向右，向下，大概到33，这个都不用了，好，这样有没有？1到33的表格就 OK 了。那其实以后如果你要做另外一种表格，多几栏，你就后面乘上几就好了。比如说你要1到7的话，应该1到7，有没有？1到7，有没有？乘上7啊，你看向右。 4、5、6、7有没有 ？OK 有没有？然后向下哦，那一整个要做阅历也 OK， 有没有？这一招还蛮好用的哦。比如你一般是一直往右跑，跑越来越多，不用你要折到下面去，用这一招就 OK 了。像你要做一个什么一整年的年历，每个月，其实也可以用这个方法哦。OK 哦，那只是说这个我们先把它恢复好。那接下来做什么呢？很简单，就是再把这个公式。 剪下来，做什么呢？放到刚刚的 index 里面去，我们就大功告成 index。 那我刚刚讲过了嘛 ，index array 就放这个范围。Ctrl Shift 向下，好 ，OK， 然后这个就把刚刚公式贴到 row number 里面，就这个，那么1嘛，如果向右不就它就增加，那栏就一定是1，不会变，因为我们要存取的那个只有一栏，不会有第二栏，好 ，OK。 啊，记得这个一定要把它 F4栏跟列都要锁，因为我等一下会向右向下，那你不能变动 ，OK， 好了，确定，向右，向下，然后这4栏选起来，快点2下，但是有错误，我怎么改变4啊？刚刚不知道没改回来，这边应该是。 不是7，刚刚好像改到7 ，OK 哈，向右，向下，一气呵成，刚好呢到，这个什么周襄，应该最后一个是周襄，对，没错 ，OK 就它，好，但是问题还没解决哦，这4栏你可以选起来，快点2下，好让它自动调整一下，那我们还没有结束啦，因为它需要什么，把这个切这前面去掉嘛，那它有个规则。 前面都是冒号，所以用什么方式比较快？刚好到冒号，或者另外一个方法，上面栏位名称刚好4个字，加冒号5个字，从第6个字开始取这些字留下来。想想看，也许你可以用什么，用 replace， 用 find 也可以啦，不过 find 好像比较像find冒号位置。 也 OK， 可是好像干脆用长度 LEN 比较简单，然后再配合 MID 就可以把不要的部分切掉了。OK， 所以请各位试一下，我再把重点回顾一下，好，特别要一，记得是把它变成一个表格。OK， 啊，这个应该是4才对，我刚刚就错在这里。OK 哈，然后 column 减掉 3， 加上它的要不要加4的几倍嘛？ OK， 然后呢，再把这个公式放到 index 的 row number 里面。好，来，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然后再来就思考说，我们要怎么样去把前面的部分给切除掉，留下这个后面的资料，那这一题就 OK 了。像这种东西如果你没有更好的方法，那真的也，还有什么方法？其实还有个方法，你可以用什么？用那个。 资料剖析，不过你可能要先剖开来之后再去抓，也可以剖析，有没有？资料剖析用冒号当成是变切开来哈，但如果你不用资料剖析的话，
这是什么方法啊？试一下哈。